被留下的苏玉芳不想做活，但王氏可不会对他客气。死赔钱货，还不快点喂猪去，一会儿把你爷爷脏衣服洗了，光知道偷懒，养你有什么用？王氏吼完了苏玉芳，看苏玉芳干活去了，转头担忧地给苏老爷子抚了抚心口。老头子别记气了，气坏了身体不好。苏老爷子倒这一下子可把王氏吓惨了，他可以对任何人恶言相向，但对苏老爷子永远都是顺从。哎，我没事，放心吧。他知道他得做出改变了，这个家懒得不像话，要是不好好整顿，迟早是要散的。转眼已经到了九月底，陈虎家旁边不远处属于苏小芝的新家也已经渐渐有了规模，共有六个房间，屋后还有一大块地，以后可以用来种菜。苏小芝一家人已经搬过来了，和苏小璐一家人住在一起，两家人住热闹了许多。苏小芝带着女儿胡双双已经开始帮忙腌制酸菜和泡菜了，曹氏也会帮忙洗菜，胡长寿照顾着胡长阳，还兼顾着陈实，平时就是帮忙烧热水的轻松活。这两个月的相处也让大家关系更加亲近，因为懂得相互体贴，干活大家都是抢着干。或许是因为心里暖了，每天都很忙也不觉得累，苏小芝的生活也开始朝着好的方向发展。房子是十月底建好的，十一月初一，苏小芝带着一家人搬去了新家，苏小璐也回来了，和家人一起手里拿个新板凳，一起朝着苏小芝新家走去，大家一起去给苏小芝新家添人气。村里人也有来祝贺的，送点鸡蛋、辣椒、几颗白菜等，让这个家里增添了许多人气。苏小芝扶着曹氏，身边是三个孩子，他含着泪望着苏三郎。三哥三嫂，谢谢你们。小芝，哥祝福你以后的日子越过越好。小芝，我也祝福你苦尽甘来，以后幸福美满。前来祝贺的村里人也都拍着手大声地说着好。苏小芝新家进火，无疑是热热闹闹的。小胡村的地也已经置换到了这边来，也不算远，除了帮忙制作酸菜和泡菜，他还有空把地都收拾了。等到大家都回家了，关上门来，苏小芝对一家人说道，咱们是一家人，舅舅家帮了我们很多，我们要知足，不能做没有良心的人。建房子之前，咱们得还给你们舅舅。等还了这个钱，娘再送你们去学堂，好不好？苏小芝说得委婉，胡长寿却懂了。娘，我支持你，咱们欠舅舅的本来就该还。儿子已经长大了，儿子帮着你一起还。我平时和大表哥、二表哥他们玩，也能学一些知识的，足够了。好孩子。好娃子，救急不救穷，这是老祖宗传下来的道理。人穷志不穷，骨气不能丢，你爹泉下有知，也会为你自豪的。曹氏露出赞赏的神色，他为老胡家有这样的孙子感到非常的骄傲自豪。假以时日，小男儿会长成大男儿，为这个家里支撑起一片天来。被夸奖，胡长寿有些不好意思，但他心智也更加坚定。胡双双微微一笑，娘，我也会帮忙的。胡长阳不懂这些，他只努力地表达自己的想法，指了指自己，表示他也要听话。